第5段背后的影子。那天的夜班异常安静，静得像是整座便利商店都在刻意屏住呼吸。阿杰在整理饮料货架，他的动作有些僵硬，像是每一次弯腰，每一次伸手，都耗费比平常还多的力气。从第1张收据开始，他心中那股说不上来的不安已经悄悄发芽，越长越大。他移动到员工休息区的小洗手台，准备把手上沾到的饮料水渍洗掉。洗手台上方挂着一面小小的镜子，镜框有些氧化斑点，玻璃被岁月磨得有点雾，但即便如此，他依然前进到足以映照人的表情。阿杰站在镜前，一边洗手，一边勉强对自己挤出一抹苦笑，像是在提醒自己这些怪事都是错觉，是夜班疲劳造成的幻影。然而他的笑容只维持不到1秒，镜子里有一个模糊到像烟影般的轮廓，静静地站在他身后，不是倒影，也不是灯光造成的错觉，那是一个人形的影子，轮廓细长，位置明确，确确实实地存在于他背后的某个位置。阿杰的呼吸在瞬间停住，喉咙像被塞住般，只能勉强吐出一点微弱的气音。他不敢动，也不敢立刻回头，他只盯着镜子，盯着那个影子，盯着那道不合逻辑、不属于这间便利商店的存在。影子一动也不动，镜子里的他却能看见自己的肩膀正在微微颤抖。阿杰屏住呼吸，心里希望是自己的幻觉，是疲倦造成的视觉残影，但越希望，越能感觉到某种寒意沿着脊椎慢慢往上，像是一只冰冷的手掌正顺着骨头一节一节攀爬。他终于鼓起勇气，眼睛没有离开镜子，僵硬地抬起一个手指，想测试那影子是否会跟住变动。然而在镜中的画面里，他的手指抬起，但影子丝毫没有反应。那一刻，他确定了，那不是自己的倒影，那是另一个东西。阿杰忍不住低声吸了一口气，声音轻到快要被便利商店的冷气吞没。他知道自己应该回头，但身体却像是被冰封，动也动不了。镜子里的影子依旧静止，却带着一种说不出口的压迫感，像是在等待，像是在凝视，像是在悄悄逼近。终于，他强迫自己用极其缓慢的动作，把头往后转去，镜子里的影子消失不见了，背后的空气什么也没有，什么也不剩。阿杰僵在原地，胸口急促起伏，他知道这不是结束。那道影子之所以消失，只代表他选择离开镜子，而不是离开他。第6段无法追踪的人。我记得那天的便利商店特别安静，静到连冷气的运转声都听得出一种阴冷的颤动，也不晓得是什么原因。我突然想去确认一下监视器的画面，可能是心里那种不安已经压到喉咙口了。我走到收银台后面，按下了监视器切换键，画面在几个角度之间跳动，入口、饮料柜、泡面区、冷冻柜。我盯着荧幕看了好一会儿，却没看到什么异常，直到我切换到凌晨12点半的回放，那一秒，我整个人僵住。黑衣人出现了，他站在冷冻柜前，一动也不动，就像画面被冻住，但时间轴却继续走，秒数一格一格往前跳，只有他静止不动。我皱起眉，不敢眨眼。大约过了3秒，黑衣人的画面突然出现一阵跳动，像是讯号断线。
再跳回来时，他的位置已经改变了，他站得更靠近镜头，整张脸贴在角度之外，看不清楚五官。我盯着那片黑影，呼吸慢慢变得沉重。我按下暂停，画面冻结，但下一秒，我的手指还没离开按键，画面又自己跳动了一下，监视器忽然恢复成正常播放，自动跳到下一个时段。我愣住，因为那段画面不见了，整整5分钟的录影被跳过，像是被掐掉。我倒带，再倒带，重复检查好几次，荧幕却只显示一行冷冰冰的提示，无法读取此时区段。我喉咙有些甜，但仍硬着头皮快转到凌晨1点。当然，人影不存在了，那陌生诡异的黑衣人就像从未踏进这家店。我盯着监视器，心里却涌上一个更深的疑问：如果影像里没他的存在，那我昨天是看到了什么？那瞬间，我清楚感觉到店内的温度被抽空了，背后像是有人在看着我，而我却没有勇气回头。第7段，恐怖的提醒。我当时正站在收银机前，店里的灯光比往常更昏沉，像是有人刻意调低了亮度。冷气的嗡鸣声忽然停住，空气沉得像凝固了一样。我盯着那张从收银机口慢慢吐出的收据，心里有种被一只冰冷的手攥住的感觉。那张纸落在桌面上时，没有发出任何声音，就像它本来就存在于那里。我伸手去拿，指尖碰到纸面的一瞬间，竟然感到微微的颤动，好像里头藏着什么正在呼吸的东西。我把收据捏起来，凑近一看，上面只有一句话：你已经看见我太多次了。那行字不是正常的列印字体，它像是被什么东西写上去的，笔画歪斜，深浅不一，每一笔都透露着不自然的力量。更诡异的是，那些字并不是静止的，它们在纸面上轻微蠕动，像是有生命的线条在努力往外爬。我盯着它看得越久，就越觉得视线开始被拉扯，仿佛那些字正一笔笔伸出来勾着我的眼睛，逼我把注意力全都放在他的讯息上。你已经看见我太多次了。我喉咙一紧，呼吸变得不规则。我突然意识到，这不是警告，这是一种控诉，仿佛我犯下了什么罪，而他只是在提醒我已经错得太深。我想把收据丢回桌上，可手却僵在半空中，动不了。纸面上的字像是在静静等待我的反应，仿佛下一步不由我选择，而是由他决定。那一刻，我感觉到自己并不是孤身一人，在空无一人的便利商店里，某个看不见的存在正站在我无法看到的位置，凝视着我，看着我的每一个呼吸，每一个心跳。而那张收据正是他让我看见的方式。第8段，不要打开。那天深夜，我站在便利商店外头的骑楼下，用仅存的讯号打给唯一能倾诉的朋友。街道空无一人，远方只有偶尔掠过的车灯，光线在地面上拉出细长而像是会爬行的影子。我把电话贴在耳旁，手心却不断冒汗，就像握住一块会慢慢融化的冰。我把这几天遇到的那些怪事一口气全部说了出来。收银机自己运作，莫名吐出的收据，字迹像活着一样的句子，以及监视器里那不应该存在的黑影。我不记得自己讲了多久，只记得声音开始颤抖，而夜风却越吹越冷，像是整条街都在逼我闭嘴。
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，久到我一度以为通话已经中断。但朋友终于开口，他的声音压得很低，比夜风还冷，比店里的冷冻柜还冰。他只说了5个字：你最好不要打开。我皱眉，问他什么意思，他却反复重复同一句话，像是怕我听不懂，也像是提醒自己不要说的更多，不要打开，不要靠近那收据，也不要再盯着那些字看，那些东西不是给你看的。我想再问，但他突然深吸一口气，语气像被什么东西卡住了一样。阿杰，你听我说。他停顿了2秒，你再看一次，你就会被看见。我愣住了，夜风从我背后吹来，凉的像是有人贴着我的脊背呼气。我下意识回头，却什么也没有，只有便利商店里那盏永远坏掉的灯在毫无节奏地闪着。我再次把手机贴近耳边，却发现朋友已经沉默了。他没有挂断，但也没有再说话，整个世界彷佛被按下了静音。我只能听见自己急促的呼吸，以及远方某处那种像是纸张摩擦的声音，那是收据的声音。我很确定，而他在叫我的名字。